中央电台网址 www.ahontp.tw。四经八功心病理，七情六淫七病情，等过完善全国法，医德良心天地地，阿弘健康万能。这个是由中国医药大学中医师李连杰中医师制作。每礼拜一到拜五，我李老师阿宏诚恳现场主持服务，介绍中医医理、病理、药理，包括中药、草药、病例、医案，以及着临床验方免费提供。对中医药有兴趣，或者是讲身体未平安，腹肚定在做药毒，心情未轻松。非顺序的朋友来，大家互相知识的这个小交换。人讲建议师中一治，先生显示自然好。无少企业互相研究、互相探讨，在临床上一个参考，更加注意先进动作，多加批评指教，感谢努力。各位亲爱的阿宏健康万谈，咱这诸多朋友观众，大家宏快乐，大家好。一个刚刚咱这个阿宏，这个健康万谈第二个这个单元吼，来咱现场电话台北公里2977138，现场电话台北公里2977138。来咱今日。伊阮甲大家探讨的是中医处方吼，或一帖或做八味带下方。那么咱之前有甲咱诸位网友探讨的是八味地黄丸吼，那么咱今日甲咱网友探讨的是八味带下方，八味带下方。那么伊这个八味带下方，咱安尼甲看伊这个名称吼，这个带下的葫芦叫带下吼，啊，咱这个南师吼无带下吼，意思就是八味，这个包括白带啦吼，咱中医讲五色带吼，所以八味带下方也是比较的治疗女性。这方面也是挂这个病啊吼。那么八味带下方内面，诶，这个药味吼，包括有当归、川芎、茯苓、木通、丁皮、土茯苓，啊，甲金银花、大黄，以上有七八味吼。啊，那么伊这个处方是。经善伊个即个方剂啦，所以经善就是讲
咱葫芦有月经嘛，吼、哦、啊有生产啦、啊，生产包括产前产后，对不对？哦，这拢是这个产，哦，也这个范围之内啦，哦。那么伊这个伊的这个效果是会当祛湿、散滞、清热、解毒。那么咱这个八味带下方适用治疗体力比较的较虚弱、有慢性过程、有大就是有大，也这个症头也这个患者，专治疗。湿热带下，所以这个对各种的这个黄带啦、白带啦，哦，即个这个带下，或者是讲由于这个磷啊，磷边这个磷吼、哦，这个毒性，哦，磷毒性的这个，或者是讲地糖所引起的这个带下，伊叫做阴部会上顶顶者。譬如讲，无真正严重剧烈伊个即个炎症，伊叫做充血。那么你是阿急性个，或者是讲慢性个即个患者，拢会当用过咱本方啊来治疗，吼、哦，所适合个就对。那么伊这个适应症，八味带下方适应症，就是治疗各种的这个带下，咱拄下底讲的啦，五色带、黄带、白带了吼，即个绿，这个有一挂这个包括的时阵啊，呢气味无好的一挂这个带吼。那么淋毒性的子宫内膜炎、腰酸背痛，即个这个症状。拢会当用这个八味带下方，在临床上需要爱透过加减啦吼。譬如讲湿热会上痛，爱搁加黄连解毒汤，吼、哦，来做伙使用。那是身体虚弱有贫血的，胃肠虚弱，爱搁加咱这个心灵白术散，来吃效果。也更加好了吼，因为哪讲，咱中医拢以症吼，辨证论治，所以有遐症，啊，咱这个八味带下方都无遐症，啊，所以咱来个加方药，或者是讲加处方，啊来配合使用。那么咱这个八味带下方应用伫各种的这湿热性的带下，包括咱拄下伫讲的黄带、白带这。吼、哦，伊个即个症，属到虚弱、人散、抵抗力低、有贫血体质个啦，爱用咱八味带下方，因为哪讲伊内面有当归、川芎，吼、哦，食，那么伊会当理会、和会、补会，吼、哦。啊，那么那是龙胆、那龙胆小瓜汤，嘛会当治疗这个带哦，伊个这个带下这个症头。那么伊适用对象就是讲龙胆小瓜汤是用这个湿症的哦。那么肝经湿热所引起的哦，这个是龙胆小瓜汤肝经引起湿热的哦。包括的时阵啊，急性的这个膀胱发炎啦，吼、哦，啊尿道发炎，拢会当用这个龙胆泻瓜汤。伊这都是湿热，包括肝湿热，吼、哦，那么 GOT、GPT 牙关呐，吼、哦，那么这拢会当用这个龙胆泻瓜汤，哦，都袂当用这个八味带下方。八味带下方就是葫芦，也就挂这个病症。那么伊个即个主要的是虚弱，哦，主要是虚弱。当然啦、啊，比如讲啊，都即个带下，哦，即、这个白带多，
嘛会当阁加白鸡啊，对毋对啦？吼、哦，就有一寡即个收敛，伊个即药啊啦，包括黄白啦即种个，拢会当下，拢会当下，只要有迄个症，吼、哦，拢会当下。啊，那么咱今日中医处方百味大学方，咱就讲到这结束。期待下一回讲即个网络讲即时间继续收看、啊、阿宏健康漫谈。再见，拜拜。在空中相会，因为你，你的声音可爱。彼日予我忍不住。